大家好，我是东北大啊，现在是早上的说不来5点半啊，现在启程去吉林省的省会长春，今天说不来去提车。哎，没有人呢，这么大可是。6点的车，现在正在检票啊，开始检票了。现在是黑天啊，6点钟。本次列车全员禁止吸烟。正好是2个小时40分钟啊，刚刚说不来到长春啊。这个大本带了吗？罗马了，信事啊。到 4S 店了啊。这个还可以，这个厂子挺气啊。提车了啊，还挺漂亮啊。这是为明年自驾游做准备。年105。上4S店免费吃饭，客户食堂餐票，高低得歇3晚餐，早上没吃饭的。4S 店的伙食啊，他吃了第3碗了，这是。车的手续现在都已经办完了啊，然后一会儿上那个车管所上牌，交车仪式啊。珲春来的，早上坐高铁来的。来开着东家哥，开着飞机吗？2个3码。贵姓啊？姓姜，姜先生哈。预备，开始。率东服，千家万户，凌云壮志意难平，谁行谁开？300，恭喜姜哥喜提爱车。多年输出10万里路，10万里路，祝姜哥一见如故啊！恭喜姜哥从大老远珲春来长春提车，感谢姜哥信任。谢谢你们姜哥，谢谢你们。对呀，比9关隆重啊，是吧？车门关姜哥，平安，感谢。这边还能来，还能来啊？还能来，没事，还能来，没事，不打空了。不用了，他们不用了。请扫2维码预约。回珲春了啊，车已经提了。车道即将靠左行驶。靠左行驶。靠左行驶。来的时候坐高铁2个小时40分钟，然后现在车提完了，现在开车5个小时40分钟左右吧，差不多晚上8点多能说不来到家。然后这次买这个车的原因是因为为了明年3月份全国自驾游。现在是晚上的7点40啊，现在是黑天了。中途休息一下啊，吃碗面。然后再出发，带劲啊！噔，还行哈。他自己出来。请扫2维码。哎。真冲啊！我刷的啊，还把窗户关上，冷啊！呀，外边零下12度。